大家好，我是阿阳。带安吉拉去医院，安吉拉不去。安吉拉昨天晚上感冒了啊，蹬被子蹬的，让她去医院不去，非要拉着我往这边来。拉着她去医院，一直在那哭，不去，就是要往这里面超市里面跑。看咳嗽的。给他扎头发，扎的那个橡皮筋才扯掉了。这个超市，我们镇上最大的超市了。往那边还有很大，过去这个小走廊。看，安吉拉拿着要敲这个，不敲了。现在是早上7点多钟啊。安吉拉醒了之后，给安吉拉扎头发，扎了一个，安吉拉扯掉不让扎。马上8点了。好，那边不做了，时间到了。在跳舞呢。什么？你要做这个？安吉拉不舒服，刚刚去医院了，脖子里面给她贴个膏药，然后她总是咳嗽，她一直哭。好了，好，走，爸爸带你出去玩啊！啊，好，好了，爸带你出去玩，咱们坐小车，走，带他去超市里面。好了。安吉拉刚才还让把脖子里面的膏药拔掉，现在买点吃的。这边，哎，你不要吃，哎，还没有称呢，还没有上称呢。好，上这边让这个姐姐，漂亮的姐姐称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这边，来，这里呀，你不要吃了，哎，给他，好，松手，啊，松手，啊。这边的葡萄11块多一斤。好，拿着吧，走吧，走。等一下，付完钱咱们再吃，走。回到家里了，给安吉拉把这个葡萄洗一下。安吉拉吃了很多了已经。安吉拉这个瓶子里面的水非要倒进来，安吉拉说她要洗。脖子里面贴的那个膏药要贴2个小时。原本说今天要去郑州，安吉拉咳嗽的有点厉害，在那里去医院给安吉拉看病，排队排了很长时间。然后我们这边呢是个车，是中午的。然后排队排的刚好我们出来，人家走了。安吉拉脸上面刚刚吃那个东西吃的，看安吉拉脖子里面，哎，不看了，等一下她又哭，好不容易忘掉了。刚刚从医院回来之后，安吉拉就是哭，我才带着她去超市买点水果。刚开始说带她去医院的时候，非要去超市，在那里坐那个娃娃坐的那个车，在那里坐了一会儿，
然后我老婆在外面等着，放桌子上面。安吉拉贴了3贴膏药，后背上2贴，脖子旁边1贴，这喉咙这里。然后就是医生看了一下，医生说安吉拉感冒，然后就是咳嗽的这个喉咙有点起那个叫什么那个小泡。医生说贴份膏药就好了，给安吉拉拿了1点药。啊，吃了。这是安吉拉的药啊。毒素颗粒。还有呢，这是啥药？看一下。这少儿肺壳颗粒，这利巴韦林颗粒，安吉拉把葡萄拿到这桌子上来了，从碗里面，你下去，你把葡萄放到碗里面。哎，你还吹呢？你能把它吹跑？哎呀！站起来，吃葡萄。还吹呢。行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视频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是阿阳。